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台湾俗谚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谚是：食无三杯用菜，就想要上西天。这个上西天意思是讲，就西天成佛，嘛是在讲一个人脚踏实地，好好做代志，干那想要一步就爬上天。伫即个啥物拢讲究要紧达成目标的年代，有侪侪广告拢足吸引人，敢若凊彩彩就会当互人变甲足厉害。即种现象，咱就会使讲食无三杯用菜，就想要上西天。这嘛是咧提醒咱，若要爱有成就，是爱靠长时间骨力拍拼来的，毋通少想要一步就爬上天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